在85年以后，日元升值，最后呢，到90年，泡沫经济崩溃，一直陷于经济衰退的泥淖，直到今天还没挣扎出来。是不是因为汇率升值的原因呢？部分是，表面现象是，但本质不是。日本的危机来源于忘乎所以，翘尾巴。日本这个民族一有成就就要翘尾巴，在近代史上翘了两次。第一次明治维新之后，他搞得不错，从一个亚洲国家居然搞成了和世界各个工业大国可以一较长短的地位，翘尾巴，发动侵略战争，最后呢输了个干干净净。在二次世界大战之后，他搞经济，从朝鲜战争以后，他变成了是吧，从生产劳动力一次性产品开始，并且迅速产业升级，也干得不错，经济高速增长，又一次翘尾巴。这次翘尾巴就反映在85年日元升值以后，他非但没有居安思危，反而觉得老子天下第一，所以呢，他的股市、房地产市场双双起飞，房价在不到2年的时间翻了3番，整个日本房地产总额比美国总值还要高。那么这样使得他的大量的投机资金集中在房地产市场和股票市场，最后呢，使得其他行业出现了明显的资金枯竭，出现了运转的困难，最后呢，使得民众对于经济高速增长的预期发生了转变。所以，朋友们，大家好。这个在各位这个学者、专家、教授面前，这个应该首先是向大家表示祝贺啊，这个尊敬的啊唐伟珍先生啊，尊敬的各位嘉宾、各位朋友，大家下午好。今天我们在这里，这个我们这个北美地区的这个华人企业家和这个财富方面的这个金融方经济方面的学者专家啊，在一起聚首一堂，在这里共同探讨、共同研讨这个财富之路啊，这个举办这一个财富论坛，这是一个很有意义的事情啊，为我们这个华人这个。探讨这个致富的道路啊，探讨这个经济这个财富方面的这个理念啊，这个提供了一个宝贵的机会啊，同时呢也标志着我们这个华侨华人啊，这个在这个经济财富领域啊，这个正在发挥着这个意义这个积极活跃和重要的作用。所以我们觉得是很有意义的一次论坛啊，这是很有意义的、可喜可贺的事情啊。我代表这个中国驻多伦多总领事馆，向在座的各位朋友们啊，向唐伟珍先生啊，这个表示热烈的祝贺。这个我们华侨华人在海外，这个很多这个已经有很悠久的历史啊。早年这个千百年来啊，我们很多华侨华人到海外以后呢，就是这个这个从金融小本生意开始，这个开餐馆啊，这个开洗衣店啊，这个由这个原始这个积累资金的办法啊。这个从小生意做到中生意，然后再做大生意，这个都过去就是走的这样一条路啊。这个
当然这个现在的时代不同了啊，这个发生了很大的变化，这个世界已经进入这个信息化的时代，这个网络时代是吧，这个是全世界的这个资金的流动、资金的周转还有这个物质的流通啊，都跟很多年以前跟过去不一样，发生了很大的变化。这个世界贸易的发展是吧，还有这个世界经济这个全球化，这个为我们这个提供了，为我们这个走这个发家致富的路，为我们发展经济提供了更多的机会，同时呢也提出了很多的更多的这个挑战。所以在这个机会和这个挑战的面前，我们如何的应对是吧，如何抓住机遇，这个心力出弊，发展我们自己走上致富的道路。我想这里面有很多的理论问题，有很多这个思路是吧，这个值得探讨值得研究啊。所以我们在这里有这个有著名的经济学家是吧，有这个有很多有实践经验的，有很多理财经验的这个一些大师们是吧，所以把这个今天到这里来聚首一堂来研究讨论这一个问题，所以我想是具有很深刻的意义，很重要的意义啊。这个我们祝愿呢这一次这个我们这次论坛啊取得这个圆满的成功，这个希望呢通过这次论坛这个开阔我们的思路是吧，我们的思路呢。A 类保险公司特殊成就奖，国联保险公司精英奖。蒋先生呢，他同时也是一位非常热心的人，他对社区的公益事业也十分投入，身兼波士顿大学中国学生学者联谊会的副主席、四川同乡会的副主席、加拿大多元文化亚裔协会理事以及加州国际商会的会长等多项职务。接下来我们就把这个话筒交给蒋志成先生。非常感谢刚才两位主持人的热情洋溢的介绍。那么在这里呢，首先我代表激动的心情对各位的来宾贵宾到今天晚上的这个参加这个会盛会表示热烈感谢。那么今天呢，我也是非常有幸能够参加首届北美华人财富论坛多伦多的分会。那么既然是首届拿奖，在座的都是多伦多华人社区的领袖，也是华人社区的精英。借这机会呢，我想跟大家分享一下我在过去几年里面从事投资理财的一些经验和体会。那么在座的呢高手如云，希望大家多多指教。今天我的那个投资的那个讲座的主题呢是投资的致富之道、制胜之道。那么请允许我先用一句老子的话来点一下。老子曰：道可道，非常道；名可名，非常名。什么意思呢？今天呢既然说到这个投资之道，说起来呢可能应该是很高深的理论，像这个巴菲特的这个应该说是投资界的圣者。当然在华人社区现在我们有了像陶伟珍这样的巴菲特式的，特别是庆幸的是华人的这个投资的领袖人物，所以我呢希望今后在这个陶伟珍这样能够承认为这个华人社区里面的真正巴菲特式的人物，然后带领大家走向投资致富之路。那么大家呢我们也一样，就是中国人既然来到北美背井离乡，我想到北美来不外乎是来追求新的生活方式或者是自己的梦想。但是我想不管你的梦想是什么，也不管你追求的生活方式是什么，但离不开两个字：财富。所以我们都有一个共同目标，就是追求财富。那么接下来我给大家简单介绍一下，分享一下就我这几年对财富的认识或者一些这个体会和一些 experience。
这是我的口号，前程需要设计，理财改变生活。希望我们来到北美这个土地以后，学到真正的致富之道，走向财富之路，最后给大家建立一个好的生活的未来。那么致富之道呢，根据我的体验呢，有跟大家分享三点。第一个是滴水成河之威力，第二是指数增长的威力，第三个呢是省税投资的威力。怎么来讲这三句话呢？第一个，滴水成河的威力，大家都知道滴水成河，平时日积月累，功不可没。那么区区一个月200块，我想在座的应该都是成功的人士，当然我们还有很多新移民，可能还有一段路程。但是不管怎么样，如果你一个月能够省下来200块钱作为投资用，那么在今后的这个平均如果能有达到12%的回报，这个从做一些好的指数基金或者是一些好的户口基金是完全可以达得到，这里我不多讲，但是呢是可以做得到。如果是这样做下去，你仔细看在座的，我想平均年龄可能有30几40几50几都有，你就自己看看，如果你今年30岁的话，到你退休的时候还有35年，35年之后，那你就可以成为一个名人了，百万富翁了，一个月200块，那么一年也就2400块钱。这就是我说的这个滴水成